是菲妮塔阿姨。今天的故事是一次不寻常的竞赛。存心节是在马太福音第五章十六节，经上记着说，你们的光也当这样照在人前，叫他们看见你们的好行为，把荣耀归给你们在天上的父。今天的信息是，上帝能用我的人生影响他人向善。你有参加过比赛吗？你有没有得到过奖牌呢？今天的故事是关于一个选美比赛和很特别的奖赏。故事可能是这样发生的。莫迪改叔叔，以色帖问道，你有没有听说亚哈随鲁王派了人来要招娶未婚的女子到宫里去，他要娶一位新的王后。我听说了，莫迪改回答道，但是他并非召集所有未婚女子，他只是挑选美貌的少女。我相信你会被选上的，他笑着说。哦，莫迪改叔叔啊，伊斯提说道，我不能离开你，自从我的父母去世后，你一直照顾着我。不要担心我，伊斯提，莫迪改说，这对你来说是很好的机会，要记得我教导过你一切的事，无论发生什么事，千万不要让人知道你是犹太人或是我的亲戚。为什么呢，莫迪改叔叔？伊斯帖很疑惑地问道。因为这里不是我们的家，我们是希伯来人，虽然我们在波斯居住了很长的时间，但是很多的人都不喜欢我们，他们想要把我们赶出去。莫迪改静静地说。我会照着你所说的去做，伊斯帖点点头说。伊斯帖啊，你别看起来那么难过。很多漂亮的女子也会进到宫里的，但你要记住，相从心生，你要用爱心去对待人才是最美的。当以斯帖被带到亚哈随鲁王的皇宫里，他将莫迪改告诉他的话铭刻在心。在宫里有很多容貌美丽的女子，但有些不太友好，可是以斯帖对每个人都很友善。国王的助手西该注意到以斯帖，他发现以斯帖的善良，就马上选中他，开始为他进行美容疗程。西该也为以斯帖提供特别的食物，还选给了他七位宫女，并住在最高级的女院中。以斯帖在宫里用了一整年的时间进行美容疗程，他每天都进行沐浴、抹油和香薰。美容师为他剪了新的发型，服装设计师为他量身定做新的衣服和鞋子，西该给了他梦寐所求的一切。与此同时，莫迪改每天都在女院前徘徊，要知道他是否平安。他们彼此不能对话，但是他们能够从远处看到对方。莫迪改只是想要确定他没有事，但他不想让人知道他们之间的关系。如果有人发现了，就会知道以斯帖是犹太人。有一天，西该微笑地来到以斯帖的面前。以斯帖，他说，王要见你。真的吗？我该做什么？以斯帖问。你只要做你自己就好了，西该笑着说。我现在好紧张啊，以斯帖激动地说。我脑子里一片空白。以斯帖，你不要担心，西该接着说，我相信国王和宫里的人都会很喜欢你的。西该说的没错，大家都很喜欢以斯帖，特别是国王，他得到了王的宠爱，比任何一个年轻的女子更多，所以就立他为他的王后。